这是新疆店必吃的手抓饭，这多少钱？这一个？这一个40。给我搞个大的，要这个，这个大。哎呀，这个太棒了啊！看这如何？这闻着肉味儿，闻着酒味儿就来了。给你们换个女性，我太懂你了。1粒特不用倒，1个人直接1瓶。就是说一人一瓶，你看，来，给力不？可以。到新疆了，来，我给大伙分肉。呼，看都不行。不行，得拿筷子。哇，这剪子看，哎，好，哎呀，这个正好东西，专门剪的啊，得给我吧。这才是新疆式，太豪放了！啊，这个肥的是我的。来，各位我就不客气了。我去，这太霸道了，就1把盐，好的吧，好的给你们，我自己啃骨头。一个手啃骨头，一个手劲儿。后边。